现在给大家拍摄一个 S8的这个曲面屏，总重1分0。现在把屏放在冷气里面，盖上盖子，等个2分钟。 顺利成功，很快一秒钟搞定，一秒钟搞定。现在给大家除 S8+的 OCA 我们采用的是加热处理加热除胶办法，用无尘布把屏幕盖上，用我们公司生产的胶克星系列9326曲屏专用除胶液。 打在上面打3次，大概3分钟之后开始除胶。